北部有什么渔港是我还没拍过的呢？答案是南寮渔港。这个渔港跟其他渔港不太一样，除了有丰富的海鲜鱼或生鱼片可以买以外，它的特色更像是一个海滨的国家公园，提供市民休憩的空间。有鱼市、市集、沙滩、大草坪，周遭的美食也多不胜数。今天我会把这边的一切都走一遍给大家看看，也会吃八家南寮里面的渔货小吃，以及周遭一间超棒的面店，跟着我们来看看吧。Hey, 大家好，我们今天来到这个不太一样的渔港，这里叫做南寮渔港。对，这个地方呢活动非常的丰富，它有市集，然后你可以买渔货，还有公园、大草皮，然后还有个小型的餐车市集。哇，简直就是像日本的国营公园，如果你有去过这种地方逛逛的话。好，我们先来 go。一楼就是鱼市，二楼的话是海鲜美食区。好，我们先来逛一下一楼。鱼庄，刚走过去的时候看到它，基本上就是鲨鱼专卖，鲨鱼腌专卖。然后它有分很多种部位，自从在基隆吃到那种鲨鱼腌大拼盘之后，我就整个爱上了。来看一下，我买了鲨鱼肚，像它这里面有一些有软骨的部分，吃起来就有点脆脆的。然后呢，鲨鱼腹的话就是我们最常吃到的部位，像这样子。鲨鱼皮冻，它吃起来就有点像果冻状这样子。觉得摊贩他们摆东西都排列的蛮整齐的，看起来就很吸引人。然后地上呢虽然有点潮湿，但不至于积水，所以走起来还算舒服。我觉得它清理的算是非常干净，但是这是比较传统的那种，有一些比较新的渔港，他们的地板啊吼是弄得比较防滑一点的。不过我觉得整洁度是很棒的。小卷、中卷全部都标示有蛋，然后这边比较特别的是，它可以帮忙带你先现买现煮就对了，加50块，那你就可以从新鲜的鱼货呢直接买，它就直接煮，你就可以吃到了。就是现烫，你看它这边有一个加50块可以帮你现烫，甚至不用带到楼上去。2月底，那我们今天看到价格大概都是1斤300块。那我们平常自己还蛮喜欢买小卷的，大概都会买在大概250到350这之间，所以今天看起来这个价格算是还蛮合理的。鱼片摊啊，都有在卖九孔，那我就问老板说，这是九孔还是鲍鱼？结果他们异口同声，不对，是。一口一声，一个说鲍鱼，一个说九孔，然后后来改口一起说九孔鲍。那其实我是觉得不管鲍鱼还是九孔都蛮好吃的，它看起来肉都很厚很有弹性，我是不在意的。因为我们过去拍过很多这个不管是九孔还是鲍鱼，底下观众吵成一团说，哎，哪有什么九孔鲍，鲍鱼就是鲍鱼，你不要乱讲，因为两者身价差太多，大家都怕被贵到，你知道吗？那结果我们就碰到一位大厨，他说什么养殖系的，对不对？对，我接答一下，基隆海洋大学养殖系毕业的。那其实九孔跟鲍鱼它们是不同的种，但是同一属的生物分类，有剑门纲目科属种嘛，所以它是不同种，但是是同一属的。对，九孔跟鲍鱼它们其实在从外形大小，再是它们的那壳上面，像鲍鱼的壳，它的孔洞会大概在4到5个的范围内。那如果是九孔的话，会是8到10个洞这个部分。那以往台湾养的都是九孔，那鲍鱼的话，台湾是没有养殖。那后来因为气候的关系，还有一些因素，所以造成台湾的九孔有一阵子是大灭绝，养不起来。那所以后来，因为我们台湾的养殖业真的是非常厉害，所以我们就把它做杂交。九孔跟鲍鱼杂交，所以是真的有九孔鲍这个品种，所以其实是真的有九孔鲍这个品种，可以帮大家解答了。好，谢谢。对，你要说。忘记先讲，这家叫做李州生鱼片。那整理一下，刚刚大姐讲的，其实就是九孔鲍，它就是整合了九孔跟鲍鱼之间的优缺点，然后不管是价钱还是口感，都是属于比较中间的啊，是现在就是养殖的比较大宗。
这边的摊子很不错，都明码标价了，不会不好意思开口问。然后我觉得摊商们的态度也都非常亲切，并不会说你问然后不买他就臭脸。泰国家超大只，对啊，这个很少有，过年都没那么漂亮的，大概比我的三只指头还要宽。那老板娘说我这么娇小，我的三只指头是不是太小了一点？就刚刚他拿起来啊，你看哦，他就跟他的手就是一样大，占满他整只手掌。虾虾的家老板都非常的亲切，推一个。啊，很多摊子啊都会卖这个胡椒粉啊，其实像我就会把它买好虾子，然后直接丢微波就好，直接全部撒下去，超方便的。然后这个阿顺是就是他们很常在用的。这一摊专卖东石鲜蚵，东石鲜蚵有多厉害呢？我们曾经在那边的餐厅吃，鲜蚵的沙西米，小蚵的超级好吃。然后这边碰到它可以现挑、现挖、现吃，我们挑中等大小的两颗180。结果我们吃的是马祖的生蚝，因为最近东石的比较瘦小，所以大颗是马祖。老板说不需要调味，吃它的原味就可以了。我们来吃一下。哦，我想赶快吃，赶快吃。我好爽的感觉啊！真的可以，不需要柠檬，一点腥味都没有，它就是满满的海水的味道，就可以当调料了。放我了。刚好奇问了老板一下。马祖的跟东石的，它的口感有没有差别啊？老板说马祖的口感比较脆一点，东石比较软一点。那我们自己有在餐厅吃到过那种一颗300多块的哦，没有这个好吃。这一摊叫做真好吃，它在卖这个现烫小卷，看起来真的相当的诱人。它的蛋很多，有没有？我觉得啊，你们可以先吃吃看，然后呢，吃喜欢的再去买生的。冒烟的样子看起来超好吃的，帮大家吃一下。看我们酱料包都没拆，建议大家先吃原味，原味就够好吃的，你直接吃就有海水的那种咸甜味了。它的蛋就好像是它的调味料一样，基本上你看它的光泽度啊，很不错啊，就是稳妥的了。不要再骂我了，是老板说的哦。这个是九孔包，不用柠檬片来，先试一下味道就好。安心的叫它九孔包。它很结实，很难整个咬下来。我用柠檬稍微去涂一下，觉得有柠檬的清香，然后也没有什么奇怪的味道，很好吃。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我觉得是10个孔，所以它是10孔包。其实肉很厚很弹，好吃哎。来试试看看，插了两串。一串是等一下来看的，一串是吃的。这家鲨鱼宴的口感都是偏 Q 弹、微脆，然后他们的鲨鱼肚呢比较没有那么绵，但也还是很好吃，然后烟熏味也蛮明显的。一口吃，二楼这一区啊，我刚刚看了一下价格，因为大家比较关心。
的东西，大概每一盘在150到300，那跟我们去临近的两个渔港是差不多价格。那我通常都会以一个标准，就是炒饭一盘多少钱，那他这边大概是80到100，那其他邻居大概60到100左右这样子啊，给大家参考一下。然后也有少部分的小吃，那有些餐厅呢，它的价格标示的非常明确，有一些的是你在外墙上可以看到菜单，可是却看不到价格，非常激烈，每一家基本上都会拉客，然后都会说他们有招待冰淇淋或者是饮料的部分，甚至还有爆米花啊，或者是白饭，有趣的东西这样。我们现在到外面的波光市集，其实这边的东西蛮多蛮好吃的，所以有一点抢过二楼的美食区了。我以前第一次来的时候，我想说哇，这是什么？刚才那么漂亮，是有什么展览馆之类的？结果你知道什么吗？厕所。你看是不是很像那种清水模的那种建筑？然后就是清水模，没错啊。市集这里还蛮干净舒适的，那难怪人潮都聚集在这边。对比起鱼市里面啊，我觉得那边是需要改进一下。不过它现在看起来好像在新建，不知道是不是在盖鱼市。南寮渔港这里是新竹嘛，新竹什么没有，风最大，所以这个市集还有做一些遮挡风的设施，我觉得这很贴心。吃的这个是现炸梨海鲜，这边的现炸海鲜比邻近两个渔港呢价格稍贵一点，不过看起来还是精致精致、干净干净的啦。我们来吃一下看看，这蚵仔酥，我们今天选择的是3种200块，它200块就是2份的分量，然后称起来就是这样子一包。我们买了咸酥鸡、土托鱼跟蚵仔酥。那海鲜的部分呢，这个蚵仔很新鲜，而且还蛮饱满的。那土托鱼也是好吃，盐酥鸡也不错，它的外皮很酥，用的油看起来是不错，所以炸起来这样子蛮漂亮干净的，是可以吃，但是就是你要考虑一下的就是价格。基本上就是把夜市的那种精髓搬过来了啦，所以这边你也可以看到一些玩游戏啊、打弹珠的摊位。我觉得不管去到哪边，别的地方的玉米总是比台北便宜，这一个60虽然说不是最便宜，因为我吃过35的，那我试试看一下。好吃，它其实就是把沙茶跟酱油然后混在一起刷上去，它跟我们其他吃到的那种有加一点什么花生什么的不太一样，可是我觉得也足够好吃，我觉得酱油蛮聪明，而且就提供一点口味 OK。这一间是阿佑鱿鱼香肠，都叫阿贝香肠，因为是一个阿贝在卖的。然后我上次吃过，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哎，它怎么都比别人便宜一些？可是其实吃起来没有比别人差，所以我后来都买这一家。吃吃看，看看有没有退步？应该是不会了。虽然是哪里都有在卖的烤鱿鱼，但是渔港边的真的是不一样。它吃起来是又厚又 Q 又弹，而且它的酱汁不会太咸。我们在吃这个鱿鱼的时候啊，也吃过生的那种，对不对？把花枝什么，它都会有一点黏牙感。对，你只要越新鲜的那种鱿鱼啊，它就会有那种黏牙感，这个就有了，大家看一下。然后弹性很好，这样子，大家如果有吃过，应该会懂我的意思。
我买的是小只的130，我觉得这个价格这个品质真的很可以哦。对，然后这边还有卖香肠，所以我买一只香肠，它香肠一只是30块，我觉得40块，对，讲错，不好意思，它的这个香肠很不错吃。很甜欸，那个都是高粱酒的味道，还有香高粱酒的味道。嗯，我这吃到，我就是想到我们在小时候在刮那个西巴辣。哎，这个很惊艳欸，因为它的那个酒味真的是比别人的香浓，而且它香肠很扎实，让我觉得肥瘦是各半，好吃好吃，这个是绝对值得的。所以我跟你说，阿北这个是不会让你们失望的，超好吃，很推。阿波光市集啊，我觉得有一个技巧啊，就是你来的时候你就是吃炸海鲜，然后烤鱿鱼，找一间，其实每一间都还蛮不错的，然后再来就是挑一些补足一些有饮料啊，或是你想要吃一些小东西啊，这样吃。那我们现在来吃一下这个花生卷冰淇淋，就经过不知道为什么想吃，没有特别原因。这家冰淇淋有很多种口味可以自己选，那我选的是芋头跟酸梅，然后它的润饼皮啊是属于比较厚的，我觉得也不错，因为这样子你冰淇淋稍微融化的时候也不会让那个饼皮变得湿湿烂烂的。那它的花生糖非常的香，而且它里面的把布是就是很传统的那种把布。我现在喝这一间叫鲜汁原果，只是我每次来的时候我都会喝这一间的饮料，因为我觉得它的果汁啊，你看得到安心，它都现榨的，然后喝起来也好喝，就味道比较自然一点。对啊，我推荐给大家这一间。我们买这杯是冬瓜柠檬，45块。对啊，可是我们在这一边啊，我会觉得说这边物价稍微有点高，对，但是就是跟台北差不多了。是啊，你就想这是观光地方嘛，稍微贵一点，但是好吃啊，还可以。大家复习一下，重点是哪几个？炸海鲜、烤鱿鱼，还有鲜汁圆，然后再来就是看你喜欢吃什么。这里是国际风筝赛场，就在波光市集的旁边。这个名字真的是蛮名副其实啊，就是它一年四季应该风都是这么大的。这是我这辈子看过最适合放风筝的地方，因为这边每次来风都超大，而且温度低一点都冷到不行，今天超冷的。这里放风筝非常小心，风非常大，如果你的小孩太轻啊，不小心就会被当风筝飞上去的。曾经就是有新闻啊，就是有人被风筝卷上去，哇，飞超高了，可是下来的时候还好大家要把它接住这样子。完全抓不到，这也不是放风筝的地方，这也是抓风筝的地方。这我从来没有看过有这么好放风筝的地方哦！你根本不用什么技巧，你只要把风筝抛上去，它自己就会飞了。乱飞，让你抓不住它。我们现在来到鱼鳞天梯，这个名字就是因为它的这个楼梯做的像鱼鳞一样，这样子半圆形一片一片的。可是我刚刚远远看的时候，就是不会觉得它是一个景点。这里要拍完美照的话，可能还要看一下天气。天气就是天空蓝的时候，一定会比较漂亮。这旁边应该都是沙洲，然后我们从这边看过去啊，觉得它的海潮非常的凌乱，有从那个方向过去的，也有从那个方向过来的，所以感觉是不太适合玩水、下水啦。对，建议大家不要轻易尝试。不过在它那个下面那些浅洲的地方啊，我觉得是如果天气热的时候啊，可以踏踏水，我觉得不错。然后小孩子啊，挖挖沙，或是在那边野餐，但是记得把垃圾带走，这样应该是很棒的选择。风这么大，真的不适合野餐，会一直吃头发。我说天气好一点的时候，包含风小一点。这里是风
公立活动公园前面的市集，然后天气好的时候其实这里人潮还蛮多的，今天可能是因为还在天气冷，然后风又大，所以就也没有什么店家有开。南寮渔港这一块的活动蛮多元的，你看像刚刚鱼市啊、波光市集，然后再到可以放风筝，在这边的有点餐车的市集，悠闲的啊，对，有很多的度假感的啊，有很多的选择，你想要传统一点的也有，想要新潮一点的也有。我们以前有吃过，觉得还不错吃哦。刚说过了，这里腹地很大，所以有人在租电动脚踏车也是很理所当然的事情啊。这里也是热门的拍照打卡景点，不过现在看起来已经有点斑驳了。这里是南寮渔港旁边的旅游服务中心，这个地方很适合遛小孩，像外面呢、它就有一些溜滑梯、沙坑，就适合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来这里玩。那年纪比较大的小朋友呢，室内的话还有两层楼的溜滑梯，可以追求刺激感。这边有电梯可以往上，那你就可以到上面去，你就可以眺望这一片的风景。这个沙坑还蛮大，现在就有一些小朋友在这边玩。说的很高的溜滑梯，那它每天有固定的开放时段，限制的年龄是5岁到12岁。我们准备要结束今天的行程了，那回程之前呢，先解决晚餐。现在这间是吴家面，那如果有选择困难症的话呢，可以看墙上的图片。看来之后更有选择困难了，看起来每个都超好吃的。我会挑这一间，就是因为它的面人家都说很好吃，而且你会被它的分量吓到。最重要的就是它有一些鲜味在里面。那像我们今天就没有点它的那些海鲜面啊，或者是小卷面，因为我们平常真的吃很多。然后我就看到他说：“哎，看，你看，不是，那旁边那不很大颗哎。”然后我刚刚评论就会听到人家那个评论上面就说：“哎，你看到的时候有时候都哇一声。”我刚刚来的时候看到这个鹅啊，我真的是哇了一声，全部都是 XXL 的大小。对啊，对啊，对啊。卤肉饭是比较瘦的肉，有半肥半瘦。这卤肉饭不错哎，不会太咸，然后卤汁带点粘性，而且还有点胡椒味在里面，我觉得还蛮不赖的。然后卤肉是半肥半瘦的，我让我想到阿玉这样，可是它的这个蚵仔真的很大哦，就是要搁在卤肉饭里面的那个蚵仔这么大一个，这蚵仔看看啊，感觉在里面爆开哎，没错，就是爆开的感觉。我觉得这个他们的吴家炸酱面啊，我们今天有吃到快吃完了。它这个口感啊，还蛮有嚼劲的。然后它的酱香啊，不会太过于咸。那我大部分在外面吃到都是过于偏重啊，它我觉得调味来说是还蛮刚好的。我觉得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喜欢吃的话可以试试看。我跟你讲，它菜单东西超多的、啊，然后连面种的也超多，所以它是一直让你选择困难，选择困难。然后你想说，我看一下黑板，然后一看上面的图片，看一下，哟，选择困难越来越多。对对对，很赞。
我点了麻油蛋面线，那它有分干的跟湿的，这个是干的，它有点拌不动，但是实际上在吃的时候呢，它的水分还是蛮够的，然后也不至于太糊。那我觉得它的就是咸度呢是蛮刚好的，不至于太咸或太淡。那因为他们家是有小菜可以点的，所以我觉得这样的调味是比较刚好。那因为我们今天其实前面已经吃了很多东西了，所以就想要简单吃啊，就没有点太多的小菜。看它的泡菜，我觉得蛮特别的。我形容一下口感，它吃起来的口感是韩式泡菜，可是吃下去像台式泡菜，加了很多蒜酱。对，没有吃过这种蒜感这么重的泡菜。对对对，蛮特别的，啊也是好吃啦，你可以试试看。它有提供免费的麦香红茶，我觉得蛮好喝，甜度大概三分左右。这个茶是如果它拿出来贩卖，我会愿意买好几杯的那一种。接下来，我觉得南寮渔港啊。它除了渔港的价值以外啊，它还有附加很多的价值，比如说有像市集一样的啊，然后又可以带小朋友玩啊，我觉得算是很丰富的。那如果平常我要选择的话，我会选择来这边玩，因为有很多周边可以玩。那鱼的东西我觉得卖的也算是合理啦，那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贵，那可能大家很多高手知道很多地方很好买这样子。不过所以以我的角度来说，我觉得贵一点点也无所谓啦，这样子我可以放心的去买鱼货啊，然后小朋友他们有地方玩，那大家各取所需，皆大欢喜。在这边其实我觉得不会踩雷，像我们今天最后吃的这间面，我觉得其实还蛮不错，我觉得是那种当地人会喜欢的。好了，我们今天先到这边啦，大家拜拜。